确诊个案，他是属于就是亲密关系的接触者，那就是我们在欧洲，去欧洲游玩的夫妇的小孩。8号再新增1名确诊案例，16号晚间公布确诊夫妻档的20岁儿子，但可怕的是，儿子一开始几乎没有染病症状。第一次的时候是他们家属是无相关的症状，现在也是，所以我刚才讲说他现在症状几乎是没有的。但是他1月27号曾经有咳嗽这样的一个情况，那是因为是一个确诊个案的接触者，所以我们就采检，那结果是阴性，是阳性。没有症状的染病者恐怕成为一大隐忧，但退休夫妻和儿子共游欧洲，1月22号飞到香港转机前往意大利，2月1号回程，再从香港转机回到台湾，机上密闭空间待超过12小时。先生1月26号有咳嗽发烧情况，太太1月28号出现咳嗽症状，2月4号就医，2月6号2人确诊染上武汉肺炎，3人初步判定都是在机上染病。大概12个小时，空间密闭，那相对里面我们的陆客相对的多，所以我们研判是在这个飞机上密闭的空间，感染的可能性最高。机上密闭空间感染，中央指挥中心也呼吁民众经过疫区转机点要戴口罩。中广澳这里面都我们列入我们的疫区。那原来我们的1级的疫区是湖北省，那我们今天也宣布把广东列入1级疫区。换句话说，我们会扩大采检的对象。防疫区域再扩大，为了避免疫情蔓延，中央指挥中心也呼吁国人应该尽量避免搭飞机出国旅游，降低传染风险。3立新闻陈俊杰、黄信成、吴雅婷、光生宇台报道。